你们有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过吗？我今天下午在沙发上就是小睡了一下，然后这个小睡其实也就1个小时，算小睡还是中睡？总之呢，就是我睡了1个小时，然后中间大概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了，应该有3次吧。然后我后来就放弃，就起来啊。然后但很神奇，就我感觉我只有刚躺下，可是就已经过了40几分钟、50分钟，快1个小时啊。那我看了时间，我还蛮惊讶的。然后我就想到，那刚刚中间被那个打呼声吓醒，到底是做梦还是真的？你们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吗？有点好奇。拜拜。